吐水，你看，傻傻的这个，也不知道叫说傻还是说可爱。大家好，我是富贵，潮水开始退了，走，我们下去赶海。哇，这里，哇，差点摔倒了，这里有个漂亮鱼。哇，颜色太漂亮了！你看到那个鱼鳞，哇，竖起来，想刺我，可以收。哇，前面一群鱼，哇，鱼群，先抓近的，哇，一只，哇，前面，哇，这个洞啊，这个水看起来很深啊，慢一点，先这头，哇，又一只，还有，哇，这里还有4只，这里，哇，还有，哇，它昨天那里我把它逼在这个角落里，哇，又一只，4只，还有2只，把它逼着，哇，这两只跑了，哇，水浓了，完蛋了，我得找找，水浓了，哇，这里，哇，差点让它跑了，可以，走了，放桶里，这里跑进来，哇，这个包公鱼这么猛，可以上来。前面有只鱼，看到没有？过去抓它。哇，这里还有一只，哇，这个差点没有发现，哇，这个还大，这个比刚刚那个还大。它要跑，直接抓它。哇，来掉，收。上面那个鱼鳍在那里摇那个水，哇，它还会吐水，你看，傻傻的这个，也不知道叫说傻还是说可爱，抓了，你看我一抓它就把这个针竖起来，你听它声音它会叫，你看它把肚子弓起来，跟那个河童一样。可以收，看看这个鱼尾巴没有？石头鱼，我一看我就知道，石头鱼都不怎么爱动，只有石头鱼才这么傻哇！差点让它跑了，刚想说它傻，差点就让它跑了。可以收，这里又有一个天线鱼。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个太小了！哇，它要跑！我也喜欢叫它傻瓜鱼，因为它傻傻的，它会像那个河童一样，把那个肚子站起来，看到没有？还会叫。可以，走了。这里有个漂亮鱼。哇，漂亮吧？它鱼鳞亮亮的，你看，会反光。哇，可以收。潮水开始上涨喽，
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